没有疫情就好了。如果我明年结婚就好了。如果他还在就好了。如果当时好好学习就好了。如果没分开过就好了。如果我今年能过教师节就好了。如果我能更好看点就好了。如果没有忘记初心就好了。如果我早一点跟你表白就好了。如果早点在一起会好了。如果曾经没遇到过就好了。如果从没有在一起就好了。我爱你就像风走了千万里，从不问归期，像太阳。